钓鱼台问题总是牵动着台日中的民族意识，每隔一段时间，强行登岛、挥舞国旗，就会在钓鱼台上演。钓鱼台究竟是谁的？目前，台湾将钓鱼台的行政管辖纳入宜兰县头城镇大溪里，而日本则是划进冲绳县石垣市。中国则是主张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因此中国拥有钓鱼台主权。其中，日本明确获得美国的支持，日本海上保安厅更具体行动，中日在钓鱼台海域巡逻。事实上，在各自民族情结的背后，有着更大的经济诱因，那就是钓鱼台蕴藏着丰富的石油。自古以来，钓鱼台海域就是台湾宜兰渔民捕鱼的地方。以宜兰人来讲，以前我们的亲戚都在那边抓鱼，是台湾固有的渔场，这是不可怎么样分割的遗产。所以问题在这个地方，所以日本在战后才真正的注意到这个问题。所以这个问题是日本在战后里面所谓的主权的问题里面。日本继续在扩张。如果以地质环境来观察，钓鱼台是台湾中央山脉的延伸，和台湾同属一个大陆棚，反而和琉球中间隔了1000米深的黑水沟，地理上和日本并没有关联性。钓鱼台附近的海域跟琉球的海域，其实中间有一道我们现在叫做冲绳海槽，那么过去的人叫做黑水沟啊。那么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其实钓鱼台的整个地质也好，地理的位置也好，它是台湾岛屿的一个往北延伸。在通过海底之后，凸出来的一块地，所以它的地质也好，它的地理的一个特质也好，其实跟台湾的岛屿是很相似的。钓鱼台列屿的海底的深度大概是不会超过200公尺啊。可是过了这个海水沟之后的琉球群岛，最深是可以到2717公尺，所以换句话说，从中国那边到琉球的这个航路是相对比较容易的啊。那反过来，其实如果从琉球要到钓鱼台是很不方便的，所以也是造成了琉球的渔民也好，在过去跟这个很少会到钓鱼台附近来捕鱼，这也使得就是说琉球跟钓鱼台的关系在过去是相当的少啊。不论从地质学的大陆教程的自然延伸，或者是从传统渔场上来看，好，从那个传统上来看，我觉得台澎金马应该是包含这个钓鱼台哈。钓鱼台虽然是无人岛，却是价值连城的无人岛，各国都想纳为己有。日本在岛上建有灯塔，并且将领土划归为冲绳县的石垣市。台湾在2004年1月29日完成钓鱼台的土地登记，行政管辖隶属于宜兰县头城镇大溪里，邮地区号290。中国这是在2010年发生了日本巡逻船和中国渔船在钓鱼台海域相撞的事件之后，开始派遣中国渔政执法船在钓鱼台海域做常态性的巡航，以宣示主权。2012年4月，日本东京都知事石原慎太郎突然宣布要筹资购买钓鱼台，他甚至在美国《华尔街日報》刊登广告，呼吁美国支持东京都的行动。東京都は尖閣諸島を買います。買うことにしました。
どこの国が嫌がろうとですね、日本人が日本のそうね国土を守るために島を所得するのは何か文句はありますか？卖方是被日本认定拥有钓鱼台4座小岛所有权的利源家族。スタートラインは東京都の売却ということで話し合いが現在進んでおります。途上に政府等々のお話がございますが、最初のお話をですね、蹴飛ばしていきなり、政府または国というような状況のものは現在は私どもとしては考えておりません。啊，原来钓鱼台还有一个岛主，你看这么久了，大家都没有去注意，说他有这样，所以根源就是在这里。那现在就是要去看说，石原慎太郎为什么要选择这个时间点来提出？他现在要组第3个政党，第3势力第3个政党，所以他利用购买钓鱼台这种募款的方式，来提高他在那个日本国内的一个知名度。那他希望把美国给拉下来，他希望把美国，因为美国重返亚洲嘛。如果说有岛主的话，那就并不是日本所管辖的领土了嘛。那有岛主等于是国王的意思嘛。如果以琉球中山国他们的严格制来讲，以前所谓的琉球王朝都是一个岛一个岛用结盟的方式，一个岛就是一个岛主。所以如果用这种观点来看的话，那琉球更不是日本的固有的领土，哪里是日本固有的领土？是明治12年强行并吞下的。统治下的一个内殖民统治的未解决的一个领土问题。接着，日本首相野田佳彦表明要将钓鱼台列屿收归国有，除了在岛上设置避难港、灯塔，必要时也会出动自卫队来保卫钓鱼台。尖閣諸島を含め我が国の領土領海で周辺国による不法行為が発生した場合には必要に応じて自衛隊を用いることも含め政府全体で毅然として対応することになります。日本强硬的态度触动了台日中的敏感神经，保钓运动再度风起云涌。2012年7月，台湾保钓人士在海巡署的护航下前进钓鱼台，不过却发生只带5星旗忘了带中华民国国旗的尴尬事件。同年8月15日，香港的保钓团体登上钓鱼台，让中国5星旗和中华民国国旗同时在岛上飘扬。虽然最后被日本的海上保安厅以非法入境的罪名逮捕，但返回香港时却受到英雄般的欢迎。当然，日本右翼分子也不甘示弱，21艘船浩浩荡荡强行登岛，挂上太阳旗，宣示主权。警察や海上保安本部により。而中国方面被激怒的各地民众上街示威，民族运动再度被挑起。钓鱼台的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啊，我觉得是已经是在民族主义的一个氛围之下，然后变得就是说大家都是互不相让。那保钓过去民族主义起来的时候，大家都抢着登岛，对不对？香港的保钓登岛，接下来日本的又在登岛，所以我会觉得是说，整个一个钓鱼台的一个争议啊，我觉得如果加入了一个民族主义的一个氛围之后呢，我觉得整个事情就会变得非常非常复杂，大家没有办法很理性的来去看待那个钓鱼岛的这样子的钓鱼台的这样子的一个整个问题。至于台湾，马英九总统则是首度抛出了东海和平倡议的说法。不论是从历史、地理、地质、使用或者国际法，钓鱼台列屿呢，都是台湾的属岛，中华民国固有的领土。这一点呢是不可置疑，要提出一个东海和平的倡议，以和平方式处理争端。相关各方应寻求共识，严定
东海行为准则。钓鱼台紧张情势升高的结果是，美国与日本史无前例实施防卫岛屿军事演习，美国借机维护它在东北亚的实力。钓鱼台的整个诸岛屿的主权争议是可以搁置的，那怎么搁置？比如我们都退一步，日本跟台湾跟中国全部都退一步，把这一块岛屿的周边的环境我们都不行使主权。让它反而变成是一个自然富裕的地方。我们认为应该要去讨论钓鱼台周边经济海域渔权上双方和平、对等、公平的去做暂时的措施来分配渔权。不管是护渔还是保钓，不管是民间人士还是政治人物，每隔一段时间，不同的旗帜、同样的场景轮番在钓鱼台海域上演，钓鱼台海域不再平静。岛屿千年不变，变的却是更复杂的资源分配与主权争议。就在台湾致力于护渔保钓的这数十年间，其实中国和日本两国曾经研议采取互利的原则，搁置主权争议，共同在钓鱼台海域进行经济利益的开发，也就是开发天然气和原油。这项计划从来没有问过台湾，但也值得我们评量，争取钓鱼台到底是为了护渔、主权意识，或者是原油利益更为优先呢？这集台湾演艺进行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我是胡婉玲，我们再会。